法院组织法第63条之一的第1项规定，特侦组可侦查五院院长的部分，只限于贪渎案件，但是本件不是贪渎案件，特侦组并无调查权。在依法院组织法第111条第2款的规定，最高法院检察署检察总长的行政监督权限仅限于监督该检察署，对其他机关并没有行政的监督权。没错。即最高检对立法院并没有行政监督权。特侦组在未有本人说明的情况下，片面认定事实，趁本人出国的期间召开记者会，指控本人涉及司法官说的行政不法事件，等同未审先判，根本违反程序正义，特侦组实施滥权。宪法第12条保障人民的秘密通讯自由，刑事诉讼法第245条第3项明定侦查不公开原则，检察官侦查中因执行职务知悉的事项，不得公开或揭露。通信保障及监察法第18条也规定，监察通讯资料不得提供给其他机关或个人，无故泄露或交付审查通讯所得的资料，法律也明文规定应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而且，我国已通过《人权2公约》，保障人民自由权利。本次特侦组提供监听的资料，显然违法又违宪，对我国保障人民自由权利的努力，更是造成莫大的伤害。金平是中华民国立法院的院长，必须维持民主法治和国会的尊严，当然不能接受有少数不肖司法人员依照违法侦查，片面认定这是官说行为的报告来定罪。但是今天也能明辨大是大非，捍卫民主法治的决心，更与马总统的决心同样的强烈。先前因为女儿婚事未能及时澄清，只是迟延而非默认。追求和谐不代表软弱，非法的指控我绝不能接受，不能接受，不能接受！一定加油！谢谢。好，金平是中国国民党的党员，从政多年以来，不论党遇到多大的挑战和险阻，金平始终与党都同舟共济，不离不弃。任何一任党主席所交代的任务，不管有再大的杯葛，或许有时间的落差，但金平一定设法完成目标。今天如果因为片面认定金平违法，错失了全党团结的契机，甚至造成党的分崩离析，而导致执政党优势完全失去，那支持本党的民众将无法接受此一后果。据闻，本党将在近期召开考纪会，金平希望不重蹈特侦组的片面认定事实的恶例。最后，金平出国这段时间，连荣誉主席及各界的朋友一直在关心
同时今天晚上，这么多的各地的乡亲，认识的不认识的，那都齐聚于此，来为本人表达支持加油之意。我在此特别再度向大家致上最诚挚的谢意，感谢大家，谢谢大家。我们可以现场接受3位的提问。院长，坐下，谢谢哦。谢谢你们的加油，谢谢。院长，中视的记者林佳慧跟您提问了，因为在您出国期间，总统以这个民主的耻辱这样的重话来抨击哦，对这样的一个说法，您听了是不是作何感想？那对于说有可能在明天考纪会可能开闸这样的情况，是不是会担心说龙头的这个院长这个位置可能会保不住？考纪会要开会，我刚才提过了。希望他们不要重蹈特侦组这个片面就来决定这么样一件事情，需要谨慎，而且呢需要用智慧，那呢了解事实，根据事实来做出最合理的最公平的一个处理那么有关于那这个所谓去不去留的问题。我想现在还没有这个问题总统说法，他认为这是关说，但是我跟他报告过，这不是关说。那我也跟他提过，那相关的问题我会回来或者是做一个声明。但是呢今天我终于回来了。而且提出这些声明，那我们也希望这个总统也能够根据事实多加了解，那不要受到特侦组各方面不实资料的一个蒙骗，那呢能够做一个有利于本党最好的一个这个选择，那呢最后让本党能够团结一致好，院长 ，TVBS 的耀州跟你询问了，就是江宜樺院长他已经表达说，行政院已经做好立法院没有王金平的准备，甚至所谓的党政人士，他还说，过去的您在立法院的15年当中已经换了3任的总统，那为什么立法院会没有您就会垮掉？对于这些说法，你会不会觉得在明天的考纪会已经做出了撤销党籍或者开除党籍这样的一个准备？他怎么讲我没有听到，不过这个问题我想，当然啦，立法院不是非有某个人不可那他们的期待他们能做的要做的，那都能够获得立法院的这个支持配合，他所需要的法案、政策、预算等等都能够在国民党所有党员共同团结努力之下，那在立法院加以推动院长在这里。是，我是3立的记者陈雅玲。是。那跟您请教，因为今天包括总统还有他开记者会连续好几天，他措辞都是非常非常严重的。然后他也提到说，其实考纪会不管你今天回来做什么决定那么都要就是要开闸。你面对这个，你如何来面对？你明天会去参加这个会吗？以及等一下，以及就是你看今天这么多人来支持你，很多人也希望你如果被开闸之后来组第3势力，你有这个打算吗？我向大家报告一下，考纪会没有邀请我，他邀请我，我一定去，所以希望考纪会能够了解尊重事实，来加以论断这个事第二呢我
我想假设性的问题我没有办法去答复，好。各位媒体朋友，我们对我的党一直都是最关心，而且呢对我的党一直最忠贞。那我对我的党可以说参与奉献努力，我是始终如一，这样一直下去。好，谢谢哈。谢谢啊，是非自有社会的公断。谢谢，我们今天记者会到这里告一个段落，好不好？有人认为这是有违法的话，我相信社会呢公正人士、正义人士，他们自会有他们的行动。好，谢谢。刚刚已经发表完了他这个相当完整的演说。那么在刚刚呢，他主要提出了4点。第一点呢，就是他澄清说呢，他这一次绝对没有关说，他主要呢是希望能够来让现场呢维护说不要有这个司法有滥权的情形，所以才会打这个电话。而另外呢，他也特别质疑了，他认为说呢，特侦组这样子到底是不是有违法违宪之余？再者呢，他也强调说，在他担任立法院长期间呢，他自己呢恪中职守，并没有呢，只要总统推出了什么样的法案，他都会努力的来执行，所以他对党呢可以说是相当的忠贞。那么目前可以看到呢，这个王院长周边呢是围了相当多的支持民众，还有呢记者朋友，在看到现场可以说呢是寸步难行。不过呢，在他后方呢已经有支持群众呢冲上来，希望呢能够站在他的后方，跟他一起步行走到他的座车。希望呢，这明天他知道说国民党这边会召开所谓的考纪会，那么他希望呢，考纪会的部分呢，能够呢，将他今天晚上的这些谈话呢。